大家好啊，我是森仔。今天出来这条大河也钓。今天用十二号的钩子，挂机场。这里水深就50公分左右吧。因为今天早上刚退潮，所以水位非常小。等了已经有5分钟，现在开始来钩了。看来这里的鱼口还行，5分钟就搞上一口。现在进来，底下开始冒泡泡，一定是有鱼了。钓了12分钟吧，上了2条。不过像这样的鱼，应该不怎么好吃。上面我也就不钓了，这2条鱼我准备放生。钓藤角鱼。像刚才那样，在漂的位置起泡，基本上都是逃不掉的。